这个礼拜，请老师作答。无趁歹人的计谋，无行罪人的路，无坐亵渎人的位，这款人真有福气。咱三甲内行因圣诗411首，愿的天父上帝。会将车起立，吟全首。愿的天父上帝，照顾我的安眠，告诉我的光，照在心的早起。相信，感谢你主的面前，恭敬来服侍你。主是万物天父，愿意无条件的求你的保护。将你无限稳定，命的方向来修饰，改天互你正行。主是三位一体，独一无二上帝。大大
命愿中间，拯救世界的大位。咱有缘起来，咱用书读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。我信上帝，全能的爸，创造天地的主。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独生子，咱的主。伊对圣神投胎，对在色的玛利亚出世，伫本州彼拉多入来受苦，十字架死埋葬，落阴府，第三日在死人中搁活，上天，担坐伫全能的爸上帝大屏，伊要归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。我信圣，全信圣，公道的教会，圣道的相通，随下面肉体搁活，永远的活命。阿免，请坐。咱三甲来读启示文第3篇，上时也是诗篇第2篇。列国是安怎做生事？地上的君王咧排列统治者斗阵计谋。因讲，咱来讲嘴压制咱的胆。上主坐伫天顶咧笑，伊受气甲因警告。伊讲：伫我的圣山锡安，我已经设立所竞选的做王。君王讲：我要宣告上主的圣旨。对我求，我要将列国互你做领土。你要用王的铁拐甲伊讲嘴。正君王啊，着谨慎，得用敬畏服侍上主。才免伊起圣地，互恁伫路中灭亡。找上主做避难所的人，真有福气。咱三甲额头来祈祷，天父上帝，阮满心感谢俄罗你，因为你赐下耶稣基督做阮的救主，借着耶稣基督的救赎，定死伫十字架，流出宝血，担当阮的罪过，搁使活命甲圣神，互阮会当坦然无惊吓来到你的施恩宝座前。主啊，虽然阮是罪恶极重的人，搁常常得罪你，你却赦免阮一切的罪。主感谢你，你是阮的拯救，阮的牧者，阮的快乐，阁是阮即时的帮助。感谢你怜悯阮，帮助阮，使快乐互阮，伫困逆境中，你阁赐予阮教育的恩典。用你的大快乐的手，将阮扶调，互阮会当靠你徛地。今仔日就是迎子耶稣基督进入圣神的日子，照着陈牧师的信息透放，用油抹伊的嘴，阁互伊有属圣神、有智慧、圣神的同在，互阮会当来学习谦卑、顺服、忍耐的功课。互阮公的心被拍破，心智互你来归固换新，创造宇宙万物的上帝，愿你的国临在台湾，你来伫遮将王权做大位，拯救台湾每一个失丧的灵魂，互万百姓因为你
的拯救，得到真实的平安甲福气，无搁沉沦伫拜偶像。愿你使福气互国家的领袖、政府官员，互因会当行公义、好人民，用谦卑的心甲你同行。若是出伫你的旨意的，求主你来成全；若出伫迄个歹的，求主你来主动看顾。安尼祈祷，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。咱三甲来看上帝的话，伫诗篇17篇，和合本667页，汉语本589页。奉主的名，无辜人的祈祷。耶和华，求你听公义，留心听我的求叫。我的祈祷毋是对奸诈的嘴唇出，求你按耳孔来听。愿我的判词对你的面前发出，愿你的目睭监察正直。你已经试验我的心，你伫暝时监察我，你锻炼我，无找到什么。我日子，互我的喙无有过失。论到人会惊罪，我趁你所讲的话，家己谨守，无惊强恶人的路。我的脚定定行你的路，我的脚毋捌打错。上帝啊，论到我捌求叫你，因为你应我。求你按耳孔听我的话，求你显明各样的人事。你是用正手救倚靠你的人脱离迄个起来攻击因的。求你保护我，亲手保护目睭人，将我看捌伫你的实下。互我脱离迄个抢劫我的歹人，就是围困我、要害我性命的对敌。因互家己的油包密，因的喙讲骄傲的话，因即马围困阮的骹步，因注目要踮伫因的地面，因亲像狮笑想要加冕。亲像猛的狮仔豚，秘伫因暗密的所在。耶和华求你起来，抵挡对敌，你将伊拍倒，用你的刀救我的性命，脱离歹人。耶和华用你的手救我脱离世间人，脱离迄个伫今生有福分的世间人。你将你的财宝充满因的腹肚，因有囝儿到信满遗族，将其余的财物留伫因的婴仔。论甲我要伫伊的中间看见你的面，我困醒时看见你的形容，就心满意足。愿上帝赐福听伊的话，搁去行的人，赞美。有一位救主，请献歌队。
正道，请陈牧师伊要所传讲的题目是“操练像大笔工的祈祷词”。各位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分享大声，咱搁一届来感谢。天父上帝，阮感谢你，会当互阮有安尼的恩典甲福分。每一个主日来到你的面头前，互阮有机会开嘴，通过音乐向你学乐，以及感谢。主上帝也感谢你将你的话授予互阮，求主你的神亲自降临伫阮的中间，来感动阮，授予互阮感动甲亮光，加做阮个人无共款性命的帮助。阮将以下的时间全然交托伫你的手，求你亲自来掌管。祈祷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自我细汉的时，我就常常听到一句话，这句话或者有关系就无关系，无关系就有关系。相信听这句，咱拢是用国语嚟讲嘛，对无？有关系就怎么样？没关系，没关系又怎么样？有关系。这是真细汉，我的老爸老母拢会甲我教，甚至我的长辈拢会安尼甲我讲。不过我自细汉的时，心内就一直拢无法度认同安尼的讲法，因为我感觉讲安尼是无讲白、无讲义、无正当的这种价值观。因为后来我才发现讲，即句有关系就无关系，无关系就有关系，意思是讲，你只要甲即个掌权者，也是甲当局，也是有权有势的人，有私交有关系，那安尼你会当趁到一寡方便，也是讲省去一寡麻烦，甚至讲有犯错的时，检察也会当免去多闪一寡的执法。不过反倒来讲，咱也是甲当局，也是讲掌权者有权有势的人，无私交无关系。那安尼不管咱偌有能力、有才情、有即个专长，咱检察一切拢是照步来，甚至拢会受到阻挡。不过即种有关系就无关系，无关系就有关系的时代，其实一定渐渐地过去。啥讲？伊咱一定进入到一个网络，也是讲即个媒体资讯快速的时代，媒体这个网络资讯快速的时代。咱会记得讲，正前有一站有一个艺人，或者李倩龙无？伊就是翕迄个阿帕奇战斗直升机的即个事件，就是迄种我袂晓学啦，就是只今年迄个，总是即种将国防机密外泄的即种代志。咱来想，敢有法度都有关系就没关系？伊等于将相片放去你网络顶悬，安就传落去啊。敢有法度都有关系就没关系？我想通过媒体网络，咱每一个人的目睭拢金酷酷咧看，只咧看，无阁有啥物代志会当互人来安尼暗看，也是稳重起来。我想咱真做一个基督徒。咱检察毋免去惊讲网络的代志，也是讲媒体的代志，因为咱毋是艺人，咱袂不是互人安尼经酷酷咧看。总是我要讲的是，咱毋免惊网络、惊媒体，总是咱得惊一位，迄个人就是上帝。啥讲？因为上帝对咱的任务，绝对是比记者较准，都较紧。甚至讲，咱要安怎想，咱要安怎做。其实上帝嘛拢早就知影，咱面对安尼一位全知全能的上帝，我要讲的是，咱无啥物代志，无啥物想法，会当向上帝来稳重，也是讲即个掠看。而且咱基督徒甲上帝之间是有关系就有关系，无关系就无关系。咱跟上帝关系是有关系就有关系，没关系就没关系。是安怎讲？因为咱既然跟上帝有关系的时阵，上帝特别甲咱管教、甲咱约束，
甲咱要求。上帝甲咱管教约束要求是要荣光伊家己的名，因为咱甲上帝有关系嘛。总是甲上帝无关系的人咧，都讲无关系啊。因为反正都甲我无关系嘛，你要安怎想安怎做，拢甲上帝无关系。总是当咱甲上帝无关系的时阵，咱嘛甲稳定、甲福分、甲永远的性命嘛拢无关系。反正都拢无关系，所以咱看到讲，咱人甲人之间的迄种价值观，甲人甲上帝价值观是无共款的。人甲上帝有关系是特别会受到要求，特别受到管教甲约束。既然基督徒甲上帝有关系，咱要安怎想安怎做，都拢甲上帝有关系。今仔日咱所读的经文是一个诗篇，也是大卫王的祈祷词。好，这是一个大卫王的祈祷词。大卫王伊是一位合上帝心意、甲上帝关系真好的人，也因为安尼上，这个大卫伊知影讲，伊所倚靠、伊所相信的上帝是一位什么款的上帝？我想咱对诗篇，也是讲先知书，咱看去讲，咱所信的上帝是一位充满公义、公平、正直以及良善的上帝。伊阁是一位会保护义人、为着义人来伸冤的上帝。今仔日咱所领受的这个诗歌，是大卫伊受到追杀的时，向上帝呼求的这个祈祷。咱的手头若是有圣经，咱会当继续掀开诗篇第17篇，诗篇第17篇，这是大卫的祈祷词。在伊的祈祷内底，这位上帝就亲像一位专知、专能、佮公义的审判者，而且都是有一位大有气力的这个勇士。一方面，咱会当对这个大卫的祈祷文内底，咱做来思考讲，咱要安怎成做一个甲上帝有关系的人？咱要通过这个祈祷文来做思考，咱要安怎做？开当成做一个甲上帝一直拢有关系的人。大卫伊伫祈祷的开始，伊就呼求上帝爱用公义甲正直来听伊的声，来看伊的人，来听伊的声，看伊的人。大卫伊嘛特别强调讲，伊的祈祷内底无任何的奸诈。一方面，伊爱上帝照公平来判断伊的祈祷；另外一方面，大卫也伫宣告讲，伊所祈祷、所恳求的上帝是公平的。我想，咱任何人，咱伫祈祷的时阵，咱拢会想讲，上帝上好拢徛伫咱这边，对无？咱安怎祈祷上帝你著安怎听就好啊嘛。我安怎求你著照安怎来甲我应允就好啊嘛。咱平常时的人，咱咧祈祷的态度，敢毋是安尼？总是大卫伊祈祷一开始，伊就求上帝讲：上帝啊，你著照公义正直先判断我的祈祷有任何的奸诈无？大卫大声安尼求，大卫伊大声安尼向上帝来恳求。大卫也接续达上帝祈祷讲，伊对内心所发出的这个行为，也是讲思想。其实大卫是上帝伫平常时都拢知影，伫暗时无人看起的时，其实上帝嘛拢有监察伊上真实、上私人的一面。而且大卫不管拄着啥物款的处境状况，大卫伊认为讲伊拢无互上帝失望过，伊认为讲伊是上帝面头前无任何的过失。这就是安那大卫伊是祈祷的大声，伊就恳求上帝讲：上帝啊，你著用公义甲正直来判断我的祈祷。因为基本上大卫伊真有信心讲，伊是平常时的生活，伊会当徛吊伫上帝面头前。因为伊认为讲，伊一定经过上帝的考验、试验，也是讲监察，所以伊有信心讲，伊的祈祷会堪接互上帝来判断。会堪接互上帝来判断。不过，
代表伊为着无爱互人感觉讲伊真自夸，所以伊随时将阳光来归互上帝。伊承认讲，伊会当踮伫正人的中间，无受歹人的引诱，是因为上帝的话帮衬伊，是因为上帝的话保护伊，因为上帝诫命甲律法，引带伊行伫上帝的道路，引带伊照上帝所爱伊行的即个款式来过即个生活，代表伊认为讲伊毋捌歪错过。代表即只讲的即个上帝话，讲的就是咱手头所摕的即本啥物话？圣经。圣经就是上帝话，上帝的道路。所以代表即个上帝表明讲，伊过去的生活，伊平常时拢是照圣经的教示安尼来行，安尼来做。伊毋捌照即个世间的流行，也是讲价值观安尼来行。所以咱来看咱手头的圣经。第六节的所在，代表伊就大胆向上帝来告别讲，伊甲上帝的关系是真好的，伊是也真好。代表一只的祈祷，那亲像是咧答即个上帝讲：上帝啊，既然我甲你的关系一直维持啊遮好，啊，你就照过去安尼，我安那祈祷，你就安那甲我回应就好。因为安那，因为我甲你的关系安那。真好嘛！我平常时拢通过你的监察、你的考验，我伫你的面头前是看做公义正直，所以第六节的所在，代表会感觉讲，上帝，你就照过去安尼，我安那求，你就安那效我。所以代表不止一只是咧告别伊甲上帝的关系真好，其实伊嘛一只咧宣告一件代志，宣告讲伊所祈祷的这位上帝。是一位信实的上帝。啥讲？只要是咱听上帝话倒去行的人，就受到上帝的感染。那安尼人祈祷，上帝敢会听？会听嘛？咱祈祷所求的，敢会成？会成。所以代表一只意思是讲，我会堪即通过上帝的考验，总是我求的这位上帝嘛是信实的上帝。咱若做会到，上帝安那敢做会到？嘛做会到，代表的祈祷内底，咱看去讲头前段，拢是咧处理伊甲上帝之间的即个关系。代表直接要表明一件代志，伊的祈祷真正是会堪即互上帝用公义来判断的，是会堪即的。咱来到整个祈祷的即个中心，咱来看咱的经文，来到祈祷的中心。代表向上帝讲出伊上毋望的代志，啥物代志？保护伊，这是代表向上帝恳求上重要的代志，保护伊。咱有看见讲，咱的圣经内底有一个词，或者奇妙的慈爱无？奇妙的慈爱，咱有看到无？这个奇妙的慈爱，即原文的意思是讲疗伤未够的救赎啦。疗伤未够的即个保守，也是讲保全啦。意思是讲，攻击代表的人，追杀代表的人，不管安那攻击，安那追杀，上帝拢会用疗伤未够的方式来拯救伊、保守伊、保护伊。代表一只伊嘛特别来强调讲上帝的正手。咱伫咱的圣经敢有看到上帝的正手？写上。代表会讲上帝的正手来保护伊，因为犹太人讲因的正柄或者啥大柄嘛，正柄或者大柄嘛，这个大柄代表啥物货？代表尊贵嘛，代表神圣嘛，所以代表一只意思是讲，伊若甲上帝徛做伙是徛伫上帝倒搭大柄。伊若讲今仔日上帝用正手来保护替伊生活的时阵，就代表讲代表的身份伫上帝的面头前是安那尊贵嘛，是神圣的嘛，而且代表伊嘛毋望上帝保护伊亲像人伫保护家己的目睭鳞，目睭鳞是对的，咱的瞳孔嘛，或者目睭鳞嘛。
我对即招我特别会当体会，因为20统会时阵，我第一届挂即个稳型的目镜隐形眼镜，我挂要1点钟。啥讲挂要1点钟？我隐形眼镜放伫镜头啊，我安那接近吼，我头就安尼倒撸。因为平常人袂摕家己的镜头啊去吐家己的安那目睭鳞嘛，所以我加届挂隐形眼镜挂要1点钟啊，就是自头到尾就是安尼。阮小妹，你来我的房间讲，哥你是咧创啥？我咧挂隐形眼镜，伊话讲你安尼规工嘛挂袂入去，所以我当体会讲保护目睭鳞的迄种感觉，保护甲咱目睭会刻起来会去早，就像会安尼。代表嘛讲伊毋望上帝保护伊，亲像安那鸟仔某去保护鸟仔囝相共款，将鸟仔囝安尼盖住伊的安那石骨下面，石骨下面。代表一只向上帝的恳求，是仰望讲上帝当将伊看作是一个真宝贵的物件，真需要保护的一个物件。因为代表伊认为讲上帝若无特别的安尼，即珍贵安尼来保护吼，伊无法度刀闪，才会要攻击、要对杀伊的人。是安那代表需要伫即个祈祷内底，遮尔强调。要保护伊的代志，咱煞只咱来看咱手头的圣经，咱来看第10节到12节的所在，10节到第12节的地方，这是代表伫形容这个攻击伊的人，大卫在形容攻击他的人，代表安怎形容呢？代表讲攻击伊的人的心吼，去互油安那包起来啦。啊，其实这个意思是讲。安尼人的心吼，真硬，亲像石头相共款，无任何的温柔，嘛无任何的灵敏。啊，讲话就安那，骄傲、自夸、自高安尼。而且伊嘛描写讲，遮会要攻击伊的人，拢一直咧找机会，要来攻击，亲像狮仔相共款。咱敢有看过迄电视 Discovery， 还是讲动物频道？迄狮仔要拍拉的时阵，伊拢是安那光明正大安尼行过，讲我要来你食嘛，拢是泡伫草仔内底嘛，啊，匍匐前进，安尼慢慢找机会，要安那要掠遐猎物嘛，对无？所以代表的意思是讲，遮要攻击伊的人吼，就亲像遮个妖恶的狮仔相共款，安那偷偷啊秘一边安那。要来攻击，要来攻击。其实代表一只意思是咧讲，遮要攻击伊的人吼，甲野兽无啥物无共，甲野兽无啥物无共。其实嘛会使讲，遮个人若亲像野兽安尼吼，心无温柔，无灵敏，其实安那，就根本就是野兽嘛。用咱台语讲吼，较歹听啦。咱常常会骂人啥物货？係恁讲的哦，我无讲。好，会骂迄句嘛。我用国语讲比较委婉，畜生啦，哈。啊，毋是听起来拢相共款。好，其代表就是即讲这啊。你若亲像野兽相共款，你就拿迄落的相共款嘛。没有任何无上帝形象伫即个人的身躯顶。所以面对安尼的人的攻击，代表是伊祈祷的尾段，伊毋茫讲上帝对伊的保护吼，上帝当亲像一个大有能力、有气力的勇士吼，起来为伊征战，起来为伊征战。总是咱也是看到即个祈祷文后壁段，咱会发现讲，代表恳求上帝为伊征战的方式，即特别。即特别，啥讲即特别？因为代表毋茫攻击伊的人吼，会当继续过好日子，会当继续积资财宝，上好因的囝儿嘛继续过好日子，继续积资财宝，直到因的孙仔辈。坦白讲，代表安尼恳求，敢无足奇怪？伊是替攻击伊的人，甲上帝求这。
讲上帝啊，遐攻击我的人吼，继续互因过好日子哈，互因积资财宝哈。啥代表要讲这？其实代表安尼恳求会当感受出伊的愤怒啦。代表求的是讲上好，互遐攻击我的人吼，继续过好日子啊，继续无拄着困难啊，积资财宝享受啊，安尼吼，因一世人拢袂来仰望上帝啊，因一世人拢袂祈祷上帝啊，一世人拢甲上帝无关系，上好，互因世世代代拢安那，拢甲上帝无关系。其实代表一只的恳求是安尼。总是我要讲的是，咱基督徒毋是讲一定大只善将，咱基督徒毋是讲袂当有财富。代表的意思是讲，毋通有遮的物件，就袂记咧向上祈祷，向上帝祈祷。所以代表的意思是讲，上好互遮的人安那过好日子啊，积资财宝，互因毋知影向上帝祈祷，甲上帝建立关系啦。所以你看，代表后来，伊敢是做国王，代表后来嘛变做有权有势，对无？伊嘛变好野，总是后来伊敢有犯错，代表后来嘛犯错啊。好，所以这个诗篇对代表本人，也是对咱，拢是一个反省。最后代表向上帝表示讲，生死祸福，拢是上帝的手头。不管是面对死亡，还是面对审判。代表伊表明讲，伊拢准备好啊，因为伊有国外的愿望，伊嘛有互上帝称伊的即个把握。意思是讲，一整个诗篇17篇，即个基祷文内底，代表向上帝恳求保护嘛，对无？上帝你爱保护我，总是代表意思是讲，虽然你恳求保护吼，总是你后来互我面对死亡，我拢会当接受。我拢会当接受，是安那？因为代表伊认为讲，我活伫世间，我的祈祷拢会堪指互你判断。那安尼是未来审判你的时，是审判台前，我嘛绝对会看见上帝公义、正直的判断。今仔日，咱对代表的祈祷文，咱会当学习着啥？学习着讲要安怎达上帝讲咱的委屈吗？还是讲学习着讲达上帝斗别人的无好，斗别人的歹，正求上帝甲咱伸冤吗？我想代表的祈祷文，互咱上大的学习，就是反省咱家己啦。反省咱家己，到底咱的祈祷上帝有要听无？到底咱的祈祷上帝有要听无？若是咱规工落来，到暗时的时，我想咱暗时有咧祈祷的人，咱敢是会去想讲咱规工落来行打，咱讲啥物话，咱做啥物代志。若是咱规工落来会回想，咱实在袂堪只徛伫上帝面头前，无法度通过上帝监察的话。我想，咱唯一祈祷的目标，就是认罪。就是悔改，然后咱求信心帮助咱，继续行伫上帝话内底。求信心帮助咱，会当互咱愈来愈正诚，一界面甲律法的下面，会讲无了分。总是咱可能会讲，啥代表会当安尼祈祷，咱就袂当学伊安尼祈祷。伊达上帝刀攻遐攻击伊的人，啥咱袂当学代表。我要讲的是，代表迄时阵的处境是安怎？伊是去互追杀啊，伊世界多亡啊，有一顿无一顿啊。伊无所在通住，无厝体通早通休困。伊常常为着性命的安全，伊的情绪是紧张，是惊吓，伊是安尼咧过日子。那呢，我要来问，咱在座有对一个甲代表相共款，互人欺负糟蹋安尼？无嘛，咱无嘛，对无？而且咱的主耶稣基督，当伊最后去人钉伫十字架顶的时阵，伊祈祷伊有达上帝斗吗？伊讲爸啊，安那赦免因嘛？
敢毋是？父啊，赦免他们。今仔日咱要学的，毋是要安怎达上帝斗别人的毋对，斗别人的毋好，毋是这，毋是咱要学的。咱要学的是安怎甲大必相共款，互咱的祈祷会堪只互上帝来判断、来监察，安那互上帝来监察的下面显出咱的公义、咱的正直。咱要学的是对这个祈祷的中间来反省、来思考，到底咱甲上帝的关系有亲像大笔甲上帝的关系相款无？会当伫圣经的这个管教、约束、要求下面，来得到上帝用正手甲咱保护的这个福分。我咧讲一解，咱得反省、爱思考，哪有照圣经的教示、要求、约束来行无？最后，咱要得到的，就是互上帝用伊的正手来甲咱保护安尼福分。这确实咱今仔日要来学习的，咱做伙来祈祷。亲爱的天父上帝，阮感谢你，一你竞选好调的下面，阮拢真做天国的国民，阮拢是你的囝儿，你的查囝。主啊，原底阮拢应该爱互你用正手甲阮保护，因为阮伫你的面头前应该是尊贵，是神圣的。总是主恳求你怜悯阮，这个世界、这个社会，甚至是教会，也有侪侪纷争，也有侪侪不和，甚至是误会、误解。主上帝恳求你帮助阮，互阮教会就是主耶稣基督的肢体，大成做好的款式，做模样，互这个社区、社会看起你的亮光。也求主怜悯阮，过去阮的祈祷若是无符合你的旨意，阮的祈祷若是袂堪执你的监察，求主你怜悯阮、赦免阮，就求你的信心帮助阮，照圣经的法度，受你的管教、要求甲约束，会当互阮会堪执徛吊伫你的面头前，最后互阮每一个人的祈祷，拢当得到你的感纳。互阮所恳求的，主上帝，你拢一一来甲阮回应。主愿安尼向你交托恳求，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求主将你的话刻掉的歌心。咱三甲来吟537首，迷路的人着行倒转。会众请起立，吟全首。迷路的人着行倒转，飘去咱的天边，天国故乡花满阳光。啥人会讲会对？这些话会强别人做，这好人样讲话，稳定自卑，也满全对。
君天白面前，天国今日下起舒风，高丽炎色无停，世间情郎着情欢会，今日命运伫正。四海同心，正做一家，大家同在天庭。迷路的人要行倒转，下摆叫出家境，慈悲相求。也咱左右，照顾美丽无停。虽然经过黑暗世界，也顾前途光明。目睭我流，悲伤目屎。向我身安宁，迷路的人要行倒转，君我是一家味，自老保惠替咱修饰，难得行目看喜，我命愿讨好因，真正拢是对咱欢喜。求出声，叫咱群众咱来救人民。请坐。奉献，请陈建州执事、陈秋信执事。会场请起立。
报告大圣，咱来看今仔日的金句。耶和华我的石盘，救赎我的主啊！愿我的嘴所讲的，心所想的，伫你的面前得到接纳。诗篇19篇14节，请。耶和华我的石盘，救赎我的主啊！愿我的嘴所讲的，心所想的，伫你的面前得到接纳。诗篇19篇14节。耶和华我的石盘。救赎我的主啊！愿我的嘴所讲的，心所想的，伫你的面前得到接纳。诗篇19篇14节。咱来看周报第一页，澳洲的事奉人员，请事奉人员来注意吼，各种教育部的课程，周间的团契的聚会。咱来看到第3页，第3页小组的聚会，清溪小组甲山营区小组拢刷来伫教会7公益教室7点30分来举行基重庆兄弟的追思安慰礼拜。那澳洲6月28号山营区是李庆忠长老的厝里。来看第6页奉献的明细，遮若有顶答的，咱甲中级来联络。消息报告第7页，本主日关怀部的会议伫中昼12点701会议室来召开，请部员来出席参加。第2，行政部的会议伫下晡1点30分705会议室。来召开，请以下的部员来参加。第3，礼拜煞马上来召开临时的小会，马上来召开临时的小会，请小会员来出席。伫7楼的交易室700教室，7楼交易室。下主日6月25，赖金军传道书来正道，请兄弟一同。来预备来领受小会消息。后半年度教会小组8个区对早场献诗甲爱餐洗菜洗碗和服侍，因为这是一个过渡期吼，游玩维持5个区来2项的服侍。第一呢是早场的献诗安排，每个月第1周以小组员5区来安排吼。第2周以相连、夫妇、妇女、社学少各1摆，拢总4摆。那 F4 呢来认领2摆。第3周呢来优质的同工也是家族，会当来认领。目前呢，浩杰长老已经安排要4摆的小诗班，其他的2摆呢为县府中山艺文小组来认领。那第4周呢是早场的时阵呢，有全体参加人员、全体参加会友呢来做伙来唱赞美诗，有牧师来宣歌，会前来练习。那等到第5周的，每一个月第5礼拜啦，有3摆，为圣歌队小诗班来负责，来圣歌队的队长会来安排。第2馆呢是洗菜洗碗的服侍，由原来家庭小组的5个区来轮流，伫6楼用餐的所在，伫咱用餐的迄个所在的时阵，伫外口呢有搭一张，那以家庭也是优质的同工会当来认领服侍，特别是伫咧洗菜洗碗这个部分，伊来协助每一礼拜，会来协助洗碗洗菜，尤其是洗碗啦，教会消息。那通讯录已经发落来，那有订单的有错误的，伫咧4楼公布栏会当来更正。第2，2017下半年度行事历已经甲主日服饰表，甲团契聚会、各小组的聚会表，一定公布伫4楼的后壁。若有需要更正的，请直接用红笔来甲伊写，
还是用笔来改写修正啊，民政干事会当来接合，会当来更改，请伫6月24号中午以前拢会当来调整请大家注意来看第三。下季下校的生活营，伫咧7月12號到7月15號上午8點30分來報到，一直到下晡5點30分。招收對象是國校、國小，1年到2年，1年到2年，93年9月1號以後，一直到99年8月31號以前出生的，每一人是300塊。報名的方式，報名方式一個報名當你網絡報名。咱来伫辦公室兒童主日學，伫高老家，還是伫教會守衛室辦公室，會當來領報名表。第四，正式的新的8個區教會小組的聚會，請各區的區長建立群組來邀請會友來參加。第五，教育部第5期的社區花藝班6月24號，就要來開課。每一拜六會早啊10點至11點30分，伫705教室來上課，歡迎兄弟甲福音朋友來報名，30個人10指來請簡陳執事，還是鄭宇彤幹事。第六，平安7月節的音樂會，平安7月節音樂會邀請呢無道友來做伙來參加平安音樂的饗宴，詳細呢伫1樓。伫4樓的公報欄，攏有海報伫遐。時間注意8月26號拜六暗時7點30分，7點就會當開放來入場。伫咱桃園的展演中心這邊演出的單位呢是南行洛維道牧師帶領120個人的合唱團，有雅歌、男神鄉音，個點心大的合唱團，那購票的方式呢，向新的區分區8區會來報名，還是與同幹事遐繳費報名，一張票100塊，請兄弟為着這邊演出的費用來奉獻。告解消息，竹中小神言約拿書伫7月14號，地點呢伫石門山的勞工娛樂中心。對象是國高中生，費用呢1500塊。那要報名，請咱的傳道佇傳道遐，咱真傳道遐來報名。幸福家庭的徵文比賽，徵文活動，幸福在我家，幸福在我說明啦，就是婦女事工委員會舉辦幸福家庭的徵文，透過文字來表現着無同款的家庭，單人、單親、核心。繼親、隔代教養、跨國婚姻的特別這個家庭，來學習接納家己的家庭的特質，互人看到上帝的疼，佇咱的厝內底，佇咱的家庭幸福，就佇咱遮。這個日期是6月30號，6月30號來交到咱這個 email 中間。這是婦女事工中會婦女事工的報告。具體消息。本會基崇進弟兄6月10號，蒙主恩召，鄉年83歲，即馬已經表攏出來啊。6月21號拜三，即個拜三7點30分提早半點鐘7點30分至701教室來舉行追思安慰禮拜。6月24拜六上午。9點，佇中壢，佇中壢的殯儀館毋是佇咱科園佇中壢的殯儀館舉行告別禮拜，願主來安慰遺族。迄天呢，佇拜六呢有交通車，要前往中壢殯儀館8點要來出發，所以請兄弟若要坐這交通車才來登記，這是咱教會所來主理的。地點呢是伫中壢殯儀館。第二，本會洪子璇姐妹、陳金、洪林君姐妹，甲鄭思陽弟兄伫7月15號，上午9點伫桃園教會禮拜堂舉行結婚的感恩禮拜，來邀請咱的
兄弟来参加，为着新人来祝福大道。我那伫南口奇珍会馆举行婚宴，要参加呢，即马已经公布伫4楼后壁的公布栏，会当来登记参加。来补充报告，恭喜咱教会的主题，咱教会的主题林光世弟兄伫南省台南神学院已经完成学业，伫6月21号，6月21号伫9点，伫个学校宋英堂举行毕业典礼。那本会陈牧师会代表汤教会前往来祝福观礼，那为林漳州长老夫妇愿意将伊的所意爱的囝来献予上帝，愿主来祝福。若讲你要同行的要同这个时间要去。请甲牧师啦，甲牧师讲一下，会当伫6月21号，牧师会代表咱教会会当前往。所以呢，伊伫6月26号至28号，就伫新竹圣经学院，要来准备来抽签，要来分发。6月就是伫这礼拜的时间，6月28号拜三的时间，就后礼拜三伫漳州长老的府上举行小组的感恩礼拜，来补充报告。第4个补充报告就是本会陈世云姐妹的父亲陈庆忠牧师，伫个6月15号暗时11点45分蒙主温调，为后壁礼拜个别礼拜的代志来安慰遗族。这较等牧师的补充。第4呢，补充报告就是咱爱餐的时间我那是伫12点30分啦11点30分啦11点30分请大家咱起来时阵来注意时间。好，以上报告，请牧师来补充。各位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自陈庆忠牧师生前的时，我有去到病院探访，嘛甲牧师娘，有私底下，阮是私底下一只交通，自陈牧师生前有交代，伊的这个别室会交由伊所带过这学生，即马大拢做牧师，来举行安尼，所以不管是讲道、读经，是等等这服侍，拢有安排，这牧师。来服侍安尼，所以是徛一咱堂教会的即个立场，咱就会前往参与，一只来关心大道安尼，所以即个个别室毋是交由咱堂教会来主办，总是咱有缘会当前往来关心甲大道安尼。好，一只我嘛毋望咱的兄弟姊妹会当为着牧师来大道啦吼。牧师伫学校的时阵有上过一个课程，叫做生死学啦吼。课程中间我有一个测验啦吼，就是讲每一个人的哀痛期是长啊短啦吼。叫我测验落去，牧师的哀痛期算讲是长的安尼啦，我是比较长的啦吼。所以徛伫一个牧师的立场，每一届你陪伴遗族。拢是在这用心、这用力，徛伫遗族的角度，甲因同哀伤安尼。总是徛伫我的哀痛期遐长吼，所以恁也是爱加减为着我的大道。平常时看着我无笑容吼，毋是讲我心情无好，还是安怎啦吼。只是其实心内其实拢会郁住啦。其实心内拢会郁住，所以嘛得为着牧师这方面来祈祷安尼。好。一只做这个普通的这个报告。上营390首，俄罗天父万福本源。会众请起立。俄罗天父万福本源，愿灵给大人来矫正。
化罪孽，救赎灵灵，恩惠你心。我若向北向家相信，三位一体，真相绝绝。阿门。祝祷，咱做伙来领受上帝的祝福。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、天父上帝疼痛，以及信心的相通引带，互每一个人会当照圣经的教示、约束甲要求安尼来行，互每一个人伫上帝面头前拢会当徛在，互每一个人所出嘴的祈祷，拢是彼此关心以及祝福，做伙来享受上帝用正手保护阮的福分。对即时直到永世代无尽，阿门。会众请坐，祝歌。电乐灭倒。自平安夜进前，牧师一只补充报告。对7月份开始，
牧师就开始无直接主持即个平安礼啦吼。我会伫咱每一项庙道的时阵，像狮子一样蹲伏在门口，等你们经过的时候跳出来跟你们握手这样子。好，后来咱做伙起立彼此握手来请安。